刚提到啊，生命中最想唱的那首歌哈。啊，我跟各位讲，其实我自己接触赛斯心法30年，好，30年。说实话，早年啊，我也大概只是知道，好，赛斯心法非常的透彻，非常的究竟。但是赛斯心法如何具体的落实在人生当中，甚至赛斯心法如何具体的落实在你们的人生当中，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在个人与群体事件的本质里面提到，如何成为一个脚踏实地的理想主义者。我想人这一辈子很简单，就是理想现实，理想现实，我们永远活在现实中，可是我们又永远希望把现实趋近于我们的理想。我们永远活在现实中，各位，你没有办法不活在现实。你呼吸要不要空气？你吃饭要不要钱？你等一下结束，你还是得回家，只是不知道回谁的家了哈。是啊，你永远活在现实当中，可是你永远不想要只活在现实当中。甚至我这样讲，今天就算你的现实再怎么好，各位，好到后来你会想死，因为一成不变。你每天一成不变的幸福，家里一成不变的美满，然后整个社会一成不变的兄友弟恭，每天都一成不变的快乐跟幸福，你还要不要活啊？来，各位听懂了没有？你不要以为生命在追求完美，不会的，生命永远在追求更进一步，甚至所谓的变为。所谓的变为好，所以刚讲我们永远在现实跟理想当中有巨大的落差。好，所以比如说有时候我在治疗个案，我会这样讲，他说他过得很不快乐，这世界很糟糕，很多东西真的让我们很不满意。好，举例来讲，像啊，上个月我不是带队到德国去玩嘛，德国生产全世界最好的农药，可是全德国境内禁止使用农药，农药怎么样？卖给像台湾这种笨蛋国家，因为我们会买农药。那你们就问，那德国境内他们怎么办？他们用生态，他们宁愿他们的作物丑一点，被虫吃掉一个洞，他们也坚持全德国境内不用农药，而且他们如果可能的话，全德国境内不用化学肥料，他们尽量用堆肥，马粪、牛粪、猪粪。好，所以那时候我讲一个笑话。好，那天我们在那个大教堂附近，好，这个导游就放我们去逛市街嘛，那种市集啦，好，市集。然后同学就去买葡萄啊，那边马路边哈，就好多东西飞来飞去。那时候我好高兴啊，德国有苍蝇哎，因为我们市场飞来飞去一定是苍蝇嘛。好，在水果上面这样飞来飞去，葡萄这样飞来飞去，重新一看，竟然不是苍蝇，是蜜蜂，我好生气哦！为什么我们飞来飞去的是苍蝇，人家飞来飞去的是蜜蜂？导游说，他们那边的水果路边拿起来就可以直接吃，因为不会有农药，因为蜜蜂在那边飞来飞去。他们的超市的水果蔬菜也分两种，一种是国内生产的，稍微丑一点、小一点的比较贵；一种是国外进口的，漂亮的。叫，哈，品相比较好的比较便宜，你们自己选要吃哪一种？各位，我就觉得很奇怪。好，德国的面积好像是台湾的十倍大，人家为什么可以做到全德国境内不用农药？我们为什么做不到？来，各位了解吗？我心中很多感触。然后另外一个，我也讲最感触的，好，因为你知道。旅行团大家一上车都想要抢前面的位置，
因为前面比较不会颠，比较不会晕车，后面就会颠嘛。好，那有些人比较晚上车，后来就坐了后面的位置，那我就走到后面去，好问他们，哎，会不会颠，会不会晕车？他说许医师不会，因为我们十三天下来，好走遍他的大都市跟乡村，德国南部这样绕一圈，法兰克福往德南，绕到啊这个奥地利的边界，绕到奥地利里面，再出奥地利，再回到法兰克福，竟然没有遇到过道路有坑洞，我真的很生气，我真的很生气，因为人家的道路施工完，厂商要负责保固10年，台湾做完第二天就有坑洞了，我真的很生气，好，后来。幸好赛斯心法解救我了，因为赛斯讲一句话，这个世界如果完美我们就不用来了，来各位听懂了没有，这个世界如果很完美，好父慈子孝兄友弟恭，世界大同都免你来了啦，这样知道我意思吗，各位这个世界因为不完美，因为不完美，好说老实话，台湾是三四十年前开始流行出国的，每次出国回来，不管从哪一国回来，对台湾的本土好多香蕉你个拔辣，没有比较都没事，了解了吗？没有比较都没事，人家随便一个社区公园都比我们国家公园漂亮，很生气，很生气，人家就可以做到这样子，我们就是做不到，有没有？到日本去一样更生气。来，有去日本过吗？哈，日本真的有病，弄得那么干净干什么？尤其是公共厕所，你知道，像德国，哈、哦、公共厕所都要钱，大概0.5到0.7欧，好、哦，大概可能10几块到20块新台币，好、哦，那你知道他们有一种公共厕所，是你上完厕所他就往后转，后面就喷洗，洗完再转出来，所以你上完的厕所洗过一遍才会。你永远上的厕所都是洗过的，所以在德国后来我们得到一个结论，开厕所最赚钱，真的没有工作都没关系，只要开个厕所在门口收一个人0.5欧到0.7欧，好，大概36嘛，哈，0.5欧就是18块，好，对，0.7欧在25块左右吧，哈，各位真的很生气，可是就像我刚讲的，这个世界或台湾因为不完美我们才在，因为不完美，所以我这样说好了，在你们每个人的基因当中都被蕴含着如何让这个世界更好的一个价值完成，好，你们生命中有两个动力，一个动力是每个人最后都想让自己更好，对不对？对，是我们内在有一个基因，我们都想让自己更好，想让自己过得好，吃得好，穿得好，让我们的家人过得幸福快乐，让你所爱的人一样吃得好，穿得好，好，社区干净整洁，对不对？我们同样的也都希望这个世界更好，这是我们基因当中的天赋的本能，所以我刚讲这过程当中也暗含着我们灵魂的使命还有生命蓝图。好，我举一个那个刚刚的同学拿给我签名，人生的转机，我印象中很深刻，里面有一个案例，有个个案得到淋巴癌，因为他以前是在混黑道的，混黑道的，好，然后就是那种听弟，你知道不？那他在做兄弟的时候非常有热情，各位，因为兄弟就是情义相挺嘛，对吧？好，出动就一起出动啊，大家打完架就互相支持啊，互相勉励啊，对不对？互相说谎嘛，互相 cover。好，他觉得那种人生很有意思，因为他不喜欢做上班族。可是后来他们的帮派解散了，他开始失去生命的热情跟斗志了。后来得到淋巴癌，就去找那个李三医师。好，李三医师就说：“你的癌症要好起来，那么你必须重新找回生命的热情。”重新找回你生命中最想唱的那首歌，那个人就问他说：“重新去组帮派吗？”“当然不行，当然不行啊！”“哈，去杀人放火行吗？”后来就换了几份工作，也不快乐。
癌症治疗也不顺利。后来李三就在那边想了半天，袁成吉就看他讨论到啊，做消防队员，可有些消防队员平时都没事，有没有？然后一听到119，哎，马上出动，有没有？出动就压波头嘛，然后带那个钢盔嘛，带着弟兄们冲嘛，对不对？各位有没有那种出生入死？哦，而且可以救人，对不对？而且是一份工作。好，然后这个各位，那家伙竟然因为去考上消防队员，整个淋巴癌完全好了。因为他不想做上班族，上班族每天在那边坐办公室，他觉得没有意义。他终于找到一份他生命中最想唱的那首歌，就是他想要救人。他想跟他的兄弟们过着出生入死的生活，有没有？以前是做古惑仔嘛，哈、哦，这个做牙滴嘛，现在是当打火弟兄，然后每天过的哈、哦、很刺激的生活。各位，他癌症就完全好起来了，你知道吗？后来他越做越好，因为他就是跟弟兄出生入死嘛。后来年资多了，转成办公室的工作。癌症又复发了啊，你坐办公室做文书就是跟那些官僚打交道啊，写那些评量报告啊，可是他不是他要的啊。后来再回去找李三，李三就说不要当主管啊，降下来继续当打火弟兄啊。后来病又好了。各位这样听懂了没有？所以李三治疗疾病的部分就是好、哦、怎么样帮你探讨，让你过一个你觉得这就是你要过的生活，这就是你要过的日子。好，里面还有一个案例，也是乳癌的个案。因为你知道乳癌的人通常以关系为主，他不敢做自己，他不爱自己，他要么就是当好媳妇，要么当好女儿，要么当好妈妈好太太。当他最后他没有自我，都是为了别人在活就对了啦，都是为了别人在活。好，后来有一个乳癌末期。好，那乳癌在过去的古典的研究里面跟悲伤有关。好，比如有个案例，好，可能就是也许离了婚吧，然后后来唯一的儿子好像也死掉什么之类的，因为这边我也会点拼拼凑凑了哈。他去找李三，乳癌末期的去看医生，医生说可能啊，最多可能只能再活3-4个月，好，活不了太久了。他就跟个案讨论。啊，不然你有什么兴趣？你这世人有什么心愿？啊，有什么梦想没有达到过的？各位，那个人就说：“环游世界吧。哦”好，也许你们曾经都有过环游世界的梦想嘛，对不对？环游世界啊，可是还是末期啦，不实际，对不对？后来就跟李三讨论，李三就问他说：“啊，你有没有钱？”他说：“没有钱，但是有一间房子，有一间房子。”阿里山就说啊，不然你也只能再活3-4个月，好，你到时候房子也是别人的嘛，哈，卖掉，好，去买那个环游世界的船票，去买，好，然后那个人就，各位你知道，人就是那个死脑筋呢，他就问啊，我癌症痛怎么办？船上有船医啊，那我如果上船啊死掉怎么办？死掉就自己跳下去啊，就海葬啊。后来那个人想说啊，后来归去马被戏了，干脆完去圆满一个心愿。好，后来环游世界8个月回来了，回来的邓兜啊，讲拢是厉害，我处袂掉。环游世界8个月回来，不但无戏，变个好起来，厉害，我钱拢开了了。结果关到尾哈哈大笑，为什么？因为他去做了生命中最想唱的那首歌。好，阿哥，你们就问，好啊，后来怎么办？后来李三就鼓励他，啊，你既然花了8个月，那艘船应该很熟，对不对？他说对呀，啊，船上有没有需要一点工作？你们坐过阿拉斯加游轮都知道，它里面很多商店嘛，他在里面找到一份工作，他每天在里面招呼客人，顺便环游世界，有吧？是啊，好，我再举个例子来讲，好像也是我们高雄人嘛。好，之前出了一个新闻，高雄一个房仲有没有？房屋中介带了3个孩子环游世界，记不记得？好像我印象中是一个
什么四岁两岁一个八个月噻，一对夫妻，一对夫妻，对不对？高雄人哦，三个孩子，我忘记确切几岁了哈，类似像四岁两岁八个月之类的。好，啊，他本来当房仲，那生了三个孩子，好不容易买了房子，结果他想要环游世界。来，年轻人，来，结了婚哈，来生了三个孩子，你们告诉我，你可以环游世界吗？第一，你都结婚，你是环游世界环得好好哦。第二，你厝都好买好，你即马是立贷款的时阵，你在环游什么世界？第三，你囡仔几岁？四岁、两岁、八个月，你环游世界，你别来担心我来讲。来，家长会不会同意？不会。你即马是变事业的时阵呢？好，各位，这个人很聪明，因为他如果没这样做，可能他会得癌症。后来他说钱再赚就有，把房子卖掉。然后凑了，我忘记凑了多少，两三百万吧，真的带着太太跟三个孩子去环游世界。各位，某部分我要说真的很棒，因为他讲一句话，钱再赚就有。我现在不去，以后我没有机会去。第一，都结婚；第二，在变数业的时阵；第三，最小的孩子听说好像才八个月，好像夫妻俩就带着三个孩子去环游世界。像去了24个国家，好，最后有一次在埃及，好，全家发烧感染，不得已先回台湾休息一阵子再出去。好，后来好像环游世界24个国家，钱没有花完，不甘愿再去泰国再一趟。各位，好，我跟大家讲，我相信这个年轻人环游世界完之后，他一定比之前钱赚的更多。而且一定很快就把房子赚回来，因为有送掉，你知道不？有送掉，好，而且好，他的知名度一定很高，很多人一定指名要他买房子或卖房子。各位，好，我要说的是，常常你们的自我意识都会说不可以，可是真的不可以吗？我之前很喜欢讲一句话。不是可不可以，是你不够勇敢，是你不够勇敢，你不敢行动。当然，赛斯心法不会要你突然什么卖房子、倾家荡产什么的，不会。可是我们甚至连采取一个行动都不敢，各位了解了吗？我常告诉大家，人真的不是只是为了活着，人也真的不是只是为了活得更好而已，不是，不是。是啊，好，你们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个理想，我也有。今天如果我们的生命不是用在成为一个脚踏实地的理想主义者，真的你会越活越不快乐，你会越活越找不到生命的意义。好，所以回到生命中最想唱的那首歌。是啊，后来我把李三医师的这个概念用在台湾很多的治疗里面，包含我在台北或世界各地所治疗的癌症患者。来，各位，我先不要讲别的，讲一个最近这个月才发生的例子。好，我辅导一个年轻人来找我的时候，好像是国一还国二，白血病，一个年轻的小孩，后来被台大医院判定一定要做骨髓移植，随时会死掉，随时有生命危险。做化疗也打了大量的类固醇。各位，你知道类固醇打下去，第一个人会变形，那本轰脸，哈，月亮脸、水牛肩，好，然后整个后来你看到他的大腿、小腿都会变出现那个肥胖纹，就那个女生那个妊娠纹呐，像怀孕那个一条一条，因为整个肿起来，好。后来整个关节痛，已经不能走路了，类固醇没办法再打了，化疗也没有作用了，好，只能做骨髓移植。各位，骨髓移植没有不好，但是是一条不归路了，不归路。好，要么就移植成功，因为你要先把自己的骨髓先杀死。后来那个妈妈两个礼拜来，各位，其实门诊频率不用太高，两个礼拜来看一次就好了。我开始鼓励那个孩子去念书，
后来真的顺利上了高职。我一直跟爸妈说，让他去学他要的，让他学他喜欢的。是啊。然后 上次就是上个礼拜回诊来跟我说，他被他们学校的辅导老师启发了，因为辅导老师以前可能在学校被霸凌或怎么样，或到他们学校当辅导老师，开始帮助那些青少年。好，然后他被辅导老师启发，就问我说：“哎，徐医师，我将来如果要当心理师、当心理治疗师，可以吗？”我说：“可以啊，当然可以啊。”好，你现在念高职，到时候看怎么样转，好，去考心理研究所。好，那徐医师的诊所可以提供实习的机会。然后我就跟他讲，我说我们诊所的心理师，好，第一个你还来这边实习，那再来我诊所很多心理师嘛，他们每个礼拜，比如说工作，好，这个2到4天，2到4天而已，好，平均比如一礼拜工作3天，好，接个案一个月的薪水大概可以6到7万，我诊所的心理师啦，然后他一听眼睛就亮了。眼睛就亮了，哎，又可以帮助人，哎，一个礼拜只要工作3、4天，然后一个月又可以6到7万，那还是眼睛都亮了。那瞬间我就知道他癌症会好了。你知道为什么吗？他突然有了一个强大的希望了，因为本来这个孩子功课不好，好，长得又不高，大概跟我差不多，就没有未来了嘛。对，然后又很爱面子，很爱面子，对，不能接受自己不够好。他之前为什么会生病？很简单，因为他心很大，可是现实层面都比不上人家。他后来拒学，也没办法接受自己是不够好的，抗拒，抗拒，对啊，逃避。后来慢慢生病了，开始鼓励他。各位，现在整个目前不用做骨髓移植，类固醇也停了，整个人又恢复到正常的身材了。最重要的是，他重新找到生命的希望跟信心了。他有一个奋斗的方向。是啊，还有另外一个。我也要讲哈，刚才你们有人也拿书给我签，那个写《亲爱的你好》，那个作者叫玉琪，他是乳癌，来找我的时候，事实上他对他自己很多期待，他是日文研究所毕业的，可是毕业之后就是当家庭主妇，他最讨厌做家庭主妇了，他每天最讨厌的就是做家事跟做饭，可是为了当一个好妈妈，他就每天做着很难吃的饭菜。让自己先生孩子吃，可是又不得不做，因为那是他的角色。可是他心里面很不快乐，因为他多希望自己是个上班女郎。他那时候跟我说，每次中午他出门的时候，他好羡慕那些从办公大楼走出来的人，每个人都有一个办公桌，都可以赚钱。他要待在家里面，是啊，然后做了他不喜欢的家事。后来生病了，我就开始鼓励他。好，既然你学日文，那你帮忙许医师把绝处逢生译成日文。后来他做到了没有？做到了。然后我就跟他讲，你继续去做你的日文翻译，接 case 赚钱。他跟我说，那家事怎么办？做饭怎么办？请人做，请人做。各位，他就跟我说啊，许医师，请人做啊，我先生会怎么说？婆婆会怎么说？你管他们怎么说，你都快死了，你管人家怎么说？所以有时候你们那个死脑筋有没有？他有一次他就跟我说：“徐师，我听你的了，我真的好快乐。”他就坐在家里做日文翻译，然后那个阿嫂有没有就在里面做饭菜？比如说他做日文翻译，好，假设他一个月可以赚35000，请一个到家里做饭，他们的打扫，假设一个月花个25000，35000减掉25000，每个月还赚10000。可是两个人都做着自己最开心的事情，听懂了没有？那个阿嫂做的是菜又好吃，哈，现在孩子吃的又很开心，他又可以在那边喝着咖啡、喝着茶做他的翻译，又不用做家事，各位，然后又开始写那本书《亲爱的你好》，也顺利出版了。到现在可能已经都5、6年过去了，乳癌有没有再复发？没有，
他现在正准备写他自己的书要出版，因为许医师帮助他找到什么？各位明白了没有？就是一种价值完成。他开始到我们分会来上课，好，甚至他自己的书快要出版了，好，他也帮我整理下一本书，书名叫什么我都忘了。重点是他活下来了，重点是他人越来越漂亮了，重点是他不再觉得自己是个没有用的家庭主妇。你也叹气啊，有新婚得无啊，你知道吗？他不是只是为了别人而活。但是跟大家讲，在这么多年下来，我们讲不要讲别的，讲罗娜就是啦。罗娜以前是个癌症病人呢，今天成为屏东分会的主任，带领这么多人学习，有没有？然后把这个地方经营得越来越好。来，各位，那是不是生命中最想唱的那首歌？是。我今天讲句实话，好，虽然罗娜的生命中有点遗憾，罗娜在吗？不在哈，我们赶快说她的坏话。好，虽然有点遗憾，好，她的先生比较早走。好，她在太太的角色上面，好，当年有点遗憾，好，因为先生当军人也忙嘛，哈，对。好，可是今天的罗娜，我想一定是他让他先生觉得很骄傲，觉得很骄傲，因为今天两个孩子都长大成人，好，儿子也顺利当这个机师，好，女儿也好顺利的到美国留学，好，然后在那边也结了婚，好，现在也在当空服员，在当空服员，好，把两个孩子都成家立业了，好，那自己。好，也发挥生命的剩余价值嘛，哈，不能讲剩余价值，好，也发挥自己生命的价值，好，在这里带领大家学习身心灵，在推广。各位，今天不要说你们要成为罗娜了，你们有没有真的让你的生命？有没有？今天还可以跟着许医师到马来西亚推广，到世界各地推广，哎，这是不是价值完成？好，我们不要讲罗娜，包括我们这边早年很多学员有没有？包括你们这几个什么淑慧啦，哎哇，小琪对吧？对，好，伊莎也是哈，默默修的哇，起码修修修，慢慢也想修啊，也都开始当讲师啦、啊，也都开始走上生命中的价值完成啦、啊。各位，好，今天我要跟各位讲的是。对你们而言，真的，我们有太多头脑的什么框架？框架。好，因为徐师最喜欢讲一件事 ，Why not？ 为什么不呢？为什么不呢？各位，所谓的理想的实现也好，梦想的实现也好 ，Why not？ 为什么不呢？好，所以今天我不管我要活到几岁，我一定会确定一件事，我到死之前，我都会继续实现我生命中的梦想跟理想。是啊，我在死之前，我都会继续的落实我要做的一切。好，班的同学，你们很好玩，因为你们很多人有在听许医师的 CD 嘛。好，最早搞不好从十几年前，啊，2000年之后。很多你们当年听的部分，当年赛斯春根本还没有，连根毛都没有啊，有没有？然后赛斯海不知道什么时候跑出来的、啊，那我们要讲树葬有没有？讲了半天，各位我们买下来啦。好，那天还有一个学员，好，我们以前一个学员在赛斯春，好，后来往生的，他妈妈还捐给我们基金会200个骨灰坛，好，好像西班牙进口的。一个4000多块新台币，他是树葬再生的，好，把整个骨灰坛埋到土里面去，它上面还有一颗种子，会一个人变一棵树，那个种子就吸收那个骨灰的营养，变成一棵树，好，把你爸爸种下去就变一棵树，以后看到那棵树就说啊，爸爸，抱起来就对了，好，那个树如果是果树，还会结。芭辣一边吃芭辣，一边想念着爸爸，因为这个芭辣就是爸爸
的骨灰的营养，好，那你拿回去舍不得吃也没关系了哈，但是我们还是会把它吃掉哈。是啊，那同学就捐了200个，将来要再做树葬。好，那徐师也讲过，好，我们那个土地买下来的1/4地，我要做免费，我要做免费来服务，因为这是个理念，这是个理念。好，那马上就有同学说啊，他的朋友干嘛是在做设计的，好像跟那个安藤忠雄也蛮熟的。好，那我看安藤忠雄大概请不到了哈，可是那个人哈，好像他有很多设计理念，说他来帮我们设计，他还有设计团队。好啊，我是不知道他只是负责设计，还是也要负责施工跟监工啦。如果负责施工跟监工就更好了啦哈，因为反正我们是要做免费的啊。假如他真的愿意来帮我们付出，也没有不好啊，也没有不好啊。所以我们现在地有了，各位200个骨灰坛有了，好，只是我们现在还在跑行政流程呢、啊。我们希望他啊，这个很多东西都是合法的，都是合法的。好，但是现在还没有跑完，所以各位不要急，撑着好不好？hold 住那一口气啊、哦，记得哦，啊、哦，各位啊、哦，你们有癌症3期4期的哈、哦、，hold 一下哈。哦我们行政流程还没有跑完，对，好，未来我们要做树葬，我们连歌都编好了，大家知道吗？当我们葬在一起，在一起，在一起，当我们葬在一起，起快乐无比，有没有？你看着我笑嘻嘻，我看着你笑哈哈，对，我们连树葬歌都有了，对，因为我一直有个观念，神经病才会放在灵骨塔。你放塔干嘛？10年后、20年后会有人再去吗？不会。你再建一个塔干嘛？破坏大自然，有没有？我这个环保骨灰坛下去，一个人就一棵树啊。那明白了没有？神经病才放灵骨塔。那你们是不是神经病？不敢承认的哈。是啊，所以对徐师来讲，那是一个教育。你看有没有？那是个教育。好，因为我觉得第一个入土为安，第二个人不要再开发大自然了，不要再建什么宝塔了，什么灵骨塔了，不要那东西破坏大自然，破坏风水，没看后啦。好，然后像格子一样关在那里，你以为倩女幽魂哦、喔？好，被黑山老妖控制住。各位入土为安，放土里就对了，有没有？我想以前是最环保了，以前的土葬了吧，葬在田里面，那隔个10-20年 Q 滚，鬼拢累掉就变土啊，有无？以前最环保了，现在当然没有那么多土地让我们葬了、啊。好，所以火化之后，好，你说树葬、海葬也可以啦，但是我个人偏向于入土为安呐。海葬其实也是蛮好的，好，因为当年我爸爸哈，那时候死掉的时候，哦，有交代我堂哥说他丢海里，哦，就分一点给我堂哥去丢海里。好，我爸现在是放在天祥宝塔，但是我很不高兴。等我们树葬好了之后，我要把它迎出来，带队浩浩汤汤，哥听到吗？到天祥宝塔前面，把我爸爸骨灰还给我，把我爸爸的骨灰还给我，把它迎出来，放到我们的在世天堂。对，是啊，好，我不要放灵骨塔，我不要放。啊，同学问我啊，学生你自己会放吗？我神经病，我自己放干什么？是啊，好，我一定是响应树葬的，好不好？好，所以我在讲各位，其实这么多年来就是在落实什么理想，好吧？我们台中也是啊，我们要盖教育中心。好，而且我说到做到，我们那时候不是讲要教育基金会吗？好，每年要办1到2次的教师研习营，做教育改革。各位，有教育改革不是教育部啦，知道赛斯心法。最伟大的哲学是什么？力量在自己身上啦，我不可能靠别人啦，靠进步吼吼啦，听懂了没有？我们自己，你们每个人都要当脚踏实地的理想主义者啦，没有再靠别人的啦，靠别人的都是靠腰的啦，都是受害者啦。各位，我在做事没有再靠政府的啦，政府你要协助我很好，你不协助我，我也要做啦。我在理你哦，而且你不要挡我，你挡我你就麻烦大了，你挡我你小心我把你推翻掉，听懂没有？我是你能挡的吗？各位听懂了没有？我是你能挡的吗？
利己利人利益众生，你当我干什么？听懂了啊？是啊，各位，这就是我的决心。好，我常想，你们要把力量回到自己身上。你要做什么？各位，你们不是要做一步就要做大事，所以脚踏实地的理想主义者是一步一步来，这就是赛斯心法最棒的地方。好，包括今天我所做的一切，各位都是一步一脚印。什么叫脚踏实地？对啊，今天这个面包这么大，我一口吃得下吗？吃不下。我一天吃一口，我能不能吃得下？吃得下。所以理想大都没有关系，但是你一定要开始。好，所以甚至我希望你们在座每一个人听完这个讲座，你们从今天开始选一个你要的理想，就开始去落实，一步一步去落实。因为我刚讲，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最重要的使命就是如何让自己跟这个世界更好。是啊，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最重要的使命就是让自己跟周遭每一个人跟我们住的地方更好。好，所以都不怕理想大，怕的是什么？你没有去着手。你只要落实第一步，第二步就容易了。阿弟斗，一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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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台北到高雄，行久也会到。无开始行，拢无效。各位了解了吗？就是赛斯心法为什么这么实用？好，我的特质很简单，就是去实现。好，这是我们在讲那个树葬那块地，那群公被鬼斩你啊！那时候我已经不耐烦了，买先买再说，谁再给我啰嗦，我把他砍了。先买再说，各位了解了吗？对啊，你先行一步，到第二步啊，啊，就一步对一步，有无？所以你们每个人去找一个你们心目中的理想。好，你们一定有一个，你刚刚被安拉走。好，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来讲，像台湾之前有那个社区巡逻队伍嘛，比如说啦哈，你那峡谷，我上面有什么状况？各位，你们不一定一定要靠警察，你们可以组社区巡逻队啊，做好安全措施，好，不要自己要巡逻安全，自己反而变得很不安全哈，做好安全的保护，一群人怎么样开始让你们的社区更安全？就是什么东西是你能去做的，什么东西是你能够落实的。是啊，像我们赛斯家族也是，包括有些人早年说都没有念书，家里没钱，啊，说现在呢就开始讲好多理由喽，啊，孩子还小，好，然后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都这把年纪了，记忆退化了，我说不要再找借口了，不要再找借口了。常常我们真的都是想一堆而没有行动力，有没有？没有行动力。好，今天如果徐医师跟你们的差别是什么？我想到我就会去做，我想到我就去做，怎么去落实？包含到全世界推广赛斯心法也是一样，我就会去做，我就会去做。好，我们再回到生命中最想唱的那首歌。来，人都有心灵的那个部分，好，尤其是我们最近在上这个啊实习生命手册，赛斯一直在讲，人的自我意识不是只是听外面的那些声音，最后人的自我意识是要回来听内心的声音，我们内在的爱、智慧、慈悲、创造力跟神通，你们要唤醒你们的心灵。你们最后都不是听外面的，都是听你们内心的。好，你们有些人可能跟我说啊，徐师啊，每个人听内心的是不是就乱了？刚好相反，因为人同此心，心同此理。当你们回到你们的内心，它是一个同理心，它是一个众生一体。而其实赛斯心法里面一直在讲，当我听从内心的声音。当我跟随内心的声音，脚踏实地的采取行动，我一定可以利己利人利益众生。
当每个人回到内心的声音，你回来做你自己，你不会去伤害别人，你不会伤害别人，而且那是你的内我最高的智慧对你的引导，那是你的内我，你的灵魂在呼喊着你。好，简单来讲，我这一辈子为什么会走到今天？好，第一个跟大家讲，我挺聪明的，我不笨，所以从某个社会世俗的角度来讲，我是人生的胜利组，从小就很优秀，好，高中也念建中，后来也当医生，也成为医院的主任，自己出来开业也很成功。各位，可是其实那都是表象，我真正听从我内心的什么声音？声音。好，三十年前接触到赛斯心法，各位，我就知道，那就是我生生世世要追随的东西。我这辈子就是要推广赛斯心法，我这辈子就是要因为赛斯心法而帮助众生开悟解脱，离苦得乐。三十年来始终如一，局势没有改变过，我没有改变过，而三十年走下来了，各位，我真的开始发现这套学问改变越来越多人的人生。好，尤其是最近，好，我自己也觉得很讶异，最近好多医护人员，好，不是只是在听赛斯书哦，看我的书哦，还来看门诊。哎，有门诊一看，哎，哪个大医院的主任先生也是医生，都开始在接触赛斯心法。哎，一看，哎，眼科的开业的院长也来看我的门诊。是啊，然后很多医生也好，律师也好，那天门诊还来了一个，我就问他法律工作者，我说什么法律工作者？你在做什么行业啦？他说：“徐医师，我是法官呐。”啊，法官就法官，不能说哦，我会泄露你的秘密吗？不会嘛，对，我也没有跟大家讲他姓什么啊，因为他姓什么我也忘记了，我哪会记得那么多？我就只知道你是法官而已啊。啊，法官有没有心理困扰？有啊，要不要来找我？要啊。这样了解了吗？所以各位，你们不要以为你们来学这边很委屈啦。好，高等法院的法官、最高法院的法官都来看我了，我也来看我最安全，因为我转眼就忘记他是谁了，因为我不会记得，你懂我意思吗？我不会记，我看那么多我怎么会记得？好，还有国小校长先生外遇的来看我。高中校长，还有十几个大学教授，今天还来了一个，大学的中文正教授来看我，因为忧郁。是啊，好，所以整个社会，赛斯心法慢慢的开始是触动人心的，触动人心的，然后开始让越来越多的人，去。回到自己内心的世界，来，各位，我们这边不搞那个赞叹惜福、感恩惜福的，好，因为同学的确也送了我一辆车，好 ，Porsche 保时捷918，市价好像多少，三四千万，他送我一辆模型车啦，然后就安慰我，惜福，我们赛斯家族虽然没有办法凑钱送你2000万、4000万的劳斯莱斯，但是这一个模型车也花了。地址一两千块去买来的德国原装的模型 Porsche 918，代表地址的一番心意，我也是收下来的、啊、我也是收下来的、啊、好了，今天大概时间差不多了所以我刚讲希望今天讲座结束之后，各位去倾听你灵魂的呼唤，倾听那当年在你的内心曾经想要有什么梦想理想的，然后不要一步跨太远，一步一步来，好不好？当你的生命落实在理想的实现当中，那才是最棒的人生。所以祝福大家每一个人找到自己人生中最想唱的那首歌。好，谢谢大家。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当社会上这么多的媒体，带着这么多的恐惧、偏见与限制的资讯的时候，你是否问过自己，什么才能让你跟
全家人及孩子们能够得到正向的能量，能够对未来充满了期待跟喜悦，而活出生命的独特平安跟自在呢？为了这个目的，我们成立了赛斯网络公益电视台，就是希望为全世界的人类提供一个向内觉察、传递正能量，协助每一个人都能把我们内在的正能量，我们的内我的爱、智慧、慈悲、创造力、喜悦跟潜能打开，让我们的社会更和谐，来活出身心灵平衡健康的人生。而这十几年来，赛斯网络公益电视台一共自播了身心灵的公益讲座、读书会近2000场，而我们所有的时事健康节目也近100集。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支持我们的理念，希望您一起来支持我们的赛斯网络公益电视台，而您的小小的捐款能够让我们大大的出力，能够让我们为这个社会尽每个人能尽的一起的力量，希望您能够与我们一同来参与这样的行列。再次的谢谢你。